Hello， 大家好，我是徐宇。那我们今天要来分析的是《中华编年史十三：共工歼灭战》的转单喽。あとのことは未来のことは君たちに託す。わらわは天命のため、すべての力を解放する。那这次的话有三个新角色：虞、舜跟敖光。那鱼的话也有附赠新的技能语音，还有触碰语音。那触碰语音的话就是主画面的时候可以触碰的，然后就会有反应的语音。好，这是这一次的。那这次的话一样是有两个转蛋，还有一个是付费金石限定的特别转蛋。这次的转蛋机制比较不太一样，就是一样是有守时半价，但是这一次是没有稳定保底的，就是 S3加倍 S5 也加倍 S7 加倍 S10 加倍跟 S15 加倍。那 S15 加倍的话就是二中一，所以变成说其实就有点变相说是150抽保一只，然后200抽的话是可以直接换天井一只的。那我们这次就来直接分析这一次的角色咯。鱼，管理者英雄技巧型。那主动技的话是爆弹转炸弹 C 珠，蓝跟特殊珠以外转C 珠，解除病毒，自身展开15000护盾，三回合蓝转右侧 C 珠掉落，赋予全角色蓝色珠连锁 CD6。那这个技能组的话，很多人会觉得说，跟南华真人是非常的像。那南华真人的话，严格来说还是有一点点不同。第一个，南华真人还是在落前头。那落前头的话，会因应在关卡不同情况的时候，前头角色不同状况，也会有不同的反应。弹性上来说也使用比较大，而且南华真人的话还是有 C 珠激烈强化这个部分。那 C 珠激烈强化的话还是非常的好用，我觉得这个部分，这个地方是无可取代的。即使他们两个的技能是非常的类似，但是鱼的话是落在右侧，所以你如果右侧是放最强大输出火力角色，那我觉得是相当的 OK 的哦，就是主力爆发这样子哦，这个设计大概是这种感觉。那 CG 的话是单体超大幅伤害，依自身回复力为比例给予单体超大幅伤害，到解除为止自身攻击力回复力提升50。那这部分的话是给自己升攻升回，然后又有打伤害。那这个感觉其实跟 Milim 的 CG 是蛮类似的，但是 Milim 的话是升攻跟升防御，那顺的鱼的话是升攻升回。哦，这部分的话我觉得使用上来说鱼也会相当的痛。如果你真的要叠这个的话，变成说你是两只鱼要放在一起了，但是我觉得这个效益是没有那么大，所以我觉得目前来说的话，双鱼的搭配性能来说不是很好，所以变成说这个 CG 量的话可能不会太多，所以变成说你一定要再去主动搭配一个洛基，才有办法让它的 CG 叠起来，让它的攻击变得更高。那被动一的话是破伤跟破障。被动二是管理者角色暴风激烈强化，被动三的话是一回合一次点按30以上连锁的时候，敌人减对所有角色伤害减轻50%。被动四的话是各阶层开始时全角色技能回合缩短一。那其实他们两个鱼跟比干的相性其实是蛮接近的哦，不得不说哦，他们两个其实还蛮多东西是很类似。那有人会觉得说鱼是比干上位吧？那我觉得是没有，第一个就是转的射珠不一样，然后比干还是在针对幻想跟神族队伍啊，鱼的话是管理者可能还是会多一些些，或者是鱼是拉到其他队伍里面也是 OK 的，所以两个的使用相性上来说，我觉得比较不太一样，也不太会有冲撞到互相挤压的空间。第一个就是他们转的射珠也是不同，然后对应的陷阱也不太一样。整体的上场方向也不太一样啦，就是虽然说鱼可能搭地龙财神也很好用，但是我可能觉得我还是会倾向比干搭地龙财神，因为比干的那个爆发下去就是三回合可能就是直接加攻200000的爆发状态，所以我觉得可能比干配地龙财神的相信可能还是会比鱼配地龙财神的相信好一些些。那鱼好不好用？鱼很好用。那他有没有到必抽？我觉得如果你已经有南华的这个前提的话，他就没有到一定要抽到的等级，不然的话其实是蛮类似，但是还是有一些些不同，所以就是相信会差不多，就是可能会互相压缩这样子的空间。那我们接下来讲第二支舜。那舜的话一如既往的还是把一大堆东西塞在里面，那他依旧还是绿属性最强大的角色之一。那换成新装之后呢，对，他应该还是火属性最强大的角色之一，我只能这样子说啦。那舜，我们就直接来看看他这一次的表现如何。
新转红爆单大，定时跟障碍转炸弹 C 珠大，特殊珠以外转五个破坏珠，自身攻击力提升3500，三回合赋予红色珠连锁以及几率掉落红爆单大。那好，顺我们看第一个改变，最可怕的断线雷射消失了，但是取而代之是五个破坏珠，五个破坏珠变成在打他顺的主动技的时候呢，因为有弱爆弹，所以肯定是没有问题，可以完美消完五个版面，这个部分是大家都不用担心的，所以顺的火力其实严格来说是变更强，而且他原本是深攻深防2000啊，这一次的话是变成深攻3500，所以他叠攻的火力也变得更多。那顺的话，我觉得这个版本可能输出上会比木属性的再痛一些些。那 CG 的话是一样是给予单体救急伤害一，然后改为一回合全角色攻击力提升。因为一回合全角色攻击力提升其实是过度 OP 的一个技能组。所以目前来说火属性有全角色攻击力提升的只有一个角色，就是 C48 的佛雷，那第二支看来就是顺，这个的话就是跨属性非常恐怖的地方。对，顺他的主动技呢也是全体，所以变成顺其实有跨色性的能力了。这以前那个版本比较大的缺点就是他没有办法跨属性，那这个现在这个版本的话是完全是可以完全跨属性的去打四色的高难度关卡，这是非常恐怖的一件事情。那被动的话是破伤跟破障，那红属性是蛮多破伤破障的啦，所以主流关卡大部分都会用到他们，然后如果你配个保护身去破泡泡的话，这个部分就是几乎是无双级的状况。好，那被动一如既往的自身在前头救急生成缩短跟暴风这些强化我们就不谈。那被动三的话有稍微修改一下，变成说自身在前头的时候一回合破坏15颗以上 CG 全角色参加一般攻击。那其实我自己是比较喜欢原版顺的随时随地都在参与攻击，因为随时随地都在参与攻击的这种平砍的例子还是会比较好用一些些。那这个状况的话就是爆发会比较痛，但不过现在其实越来越多主动技的参与攻击都已经是超过100%，都是可能有150啊或者是200的这种，所以变成说其实背三反而没有以前的那个永久自身参与攻击的好用，我自己是这样子觉得。所以这部分的话其实我还是比较喜欢木属性的原版，那这个就是算是增加输出的一个手段。被动四的话也一样都是招牌技，就是红属性减一自身减一，那就是等于是自身减二跟红属性减一的这样子的感觉，那这部分也都跟原版顺是没有差太多的。所以顺依旧来到火属性之后，他技能组没有做到太大的改动，那就是算是针对的是全属性的使用上，还有以及在火属性的特化攻击的特化，所以顺应该依旧还是火属性顶尖级的角色。我们为另外一个皇帝默哀个一秒钟，2秒了。好，所以顺该不该抽？我会建议是必抽啦，就是两只的话我觉得可能顺还是比较值得优先入手。那最后一只的话是敖光，学术龙族技巧性，绿跟特殊珠以外转障碍珠，三回合绿转前头 C2 掉落赋予红跟障碍珠连锁。那 CG 的话是给予单体激烈伤害，三回合绿属性角色攻击力提升150。被动一的话是破伤跟破障，被动二的话是最终阶层内或者是龙族人类敌人在场上的时候赋予龙族跟学术角色保护破坏。被动三的话是50%以下的时候，或龙族角色发动主动技的时候，绿色珠出现提升。被动四的话是冒险开始时自身主动技能回合缩短6。那敖光的话，我自己觉得他做起来的感觉比较像是原版顺的补丁啊，就是有点专，已经有点变成像专武的感觉了，就是算是针对第一个针对就是转障碍珠，然后绿转前头 C 珠，还有的就是一个补上顺没有破泡泡这个缺点，就是最终阶层或者是对面是人类或者是龙族的时候呢，他也可以获得保护破坏这个部分。所以呢，现在木顺的补丁第一个就是加塔的处理障伤害，然后再就是敖光的处理泡泡，所以变成说顺呢几乎是所有关卡，原版顺应该会变成所有关卡都可以上的啦，所以这个设计也是算是不是顶尖，但是它算是帮助了另外一个顶尖到真正最猛烈的一个地位。那如果没有看过原版顺的分析的话，我右上角我也会放个资讯卡，那大家也可以回去看一下这一次的影片。那这些角色的话其实是相当的不错哦，几乎是我觉得三只都还蛮值得入手的啦。如果当然说如果你已经有南华的话，可能你抽鱼的必要性可以会稍微下降一些些，
但我觉得鱼可能之后也会在因为被做球的情况下还是会需要他上去哦。那现在呢就是已经是四色的管理者都已经出来了，所以我在猜这一次的关卡可能会需要用到四色管理者啊，或者是四色队伍出来打这样子之类的关卡。那我们这一次的转蛋的话一样就是200抽锦。好，那这一次我们还是要简单稍微讲一下这个池子总结。总结的话呢就是这几只我觉得有一点点把火属性的强度推到新的境界。那顺，对，只要顺一出来就是破坏平衡，好，这个顺等于破坏平衡，就是这么简单，好不好？那这一次的话就是我会建议 B 池优先抽，B 池一定要优先抽，如果可以的话就是抽齐，不然就是抽个150，抽150到出来，然后呢可能就 A 池再抽个50抽，然后就会刚好200去紧去换，这个池子大概就是这样子会好一些些。那这一次的话我会抽，我一定抽。去年我的顺发生什么事情，资讯卡大家回去看好不好，没看过回去看，有看过还是给我回去看好不好。就是对我们的顺呢曾经是我的最棒的一个转蛋经验，这一次呢我也会抽好不好，好不好，大家就敬请期待。然后这一次的话也会应该也是明天晚上会稍微开放代抽给大家抽。那这一次的礼包的话刚刚有稍微看一下，我是觉得礼包可能235颗要买一下，然后590颗也要买啦，会比金这两个礼包其实是比金石特会便宜一些些，所以如果你真的要缺金石的话下面的两个一定要先买，我在这边提醒大家。那这一次的转蛋分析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这次角色是真的突破天际啦，是火属性是有突破天际，那其他两只的话我觉得应该会是站在鱼的话应该会站在一线角色，那瑶光的话应该就是让顺变成木属性更凶猛的角色，大概是这样。那喜欢我今天的分析影片就按个订阅，按个喜欢帮我分享出去，按下小铃铛也会看到我其他直播的精华或者是直播的攻略。好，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这样子咯，拜拜。